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的9月3号，星期四晚上6点16分。那我今天下午的时候做了一个这个 PPT， 来给大家说一下船长的选品工具到底好不好用。那船长的这个工具，其实它的主要功能不完全是选品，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它的工具到底它的优点是在哪里。这边我们首先先看一下船长的这个价格。船长的价格是有分好几个版本，有标准版、精华版、专业版啊。那一般的卖家的话是买这个标准版这个就可以了。它下面可以分3个子账号，这个子账号的话是你公司里面，比如说是有3个运营人员，那你可以开子账号给他，或者说比如说2个运营人员、1个财务人员的话，那你可以开这样的一个3个的一个子账号。通常这样3个子账号是足够我们使用了。就是3999元的这个，我觉得是比较性价比比较高的。那上面呢，这个呢是我做的一个短链接啊，你们可以打开这个短链接的话，可以直接访问到它的这个官方的这个网站啊，这个是短链接的这个地址会比较好记一点。然后呢，首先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主面板的一个功能吧，就是登录进去之后呢，我们会看到如果你绑定了这个店铺之后，我们会看到整个店铺的一个具体的一个信息，包括时间范围之内的一个订单金额、销售量，然后订单量以及退货量。退货量的话，这个呢是比较方便的，因为如果说在亚马逊后台，我们看订单是比较方便，今天有多少订单，产生多少营业额，那这个比较方便。但是它退货的话是在另外一个菜单里面，所以说要切换一下。那如果说你这样看的话，就是比较方便啊，就知道这家店铺它的退货量是多少，然后上面这边的话是可以去进行店铺的一个切换或者是站点的一个切换的。那这边还有一个利润率，利润率的话可以算出，比如说你的广告跟 FBA 还有亚马逊佣金，它会把这个扣掉。如果说你有设置头程的这个物流费用以及产品的成本的话，它也会把这个扣掉，它能够把你的利润能够给你大致可以算得比较清楚，包括它的一个退款什么东西的，它这些费用都会把你给扣掉。所以呢，这个对于财务的利润的这个统计是比较有帮助的，它可以比较快的速度可以看出这个店铺的一个运营的状况。那同时呢，是对于你公司的运营人员的这个提成的计算的话，也是一目了然啊。你公司的运营人员他自己看也很清楚，他自己知道这个月的一个业绩指标有没有完成，利润的金额有没有达到，以及说能够拿多少提成。然后你的财务计算的时候也会非常的这个非常简单，因为我们请的这个财务的话，他对亚马逊的一个整个的一个这个支出以及收入的一个结构并不是特别的清楚。那通过这个东西的话，你把它设置好之后，就看起来很方便。另外一个，如果你自己是公司的老板，是吧？你看整个所有店铺的这个经营状况的一个这个报表的话，也一目了然，就很清晰。那下面这边的话，还有一个是 CPC 的一个这个费用，包括这个 CPC 的一个这个展现量、点击量以及 ACOS。那它这样子把它分成这样几个板块的话，就不需要在亚马逊后台去不停的切换，特别是当你有多账号的时候，你不用从这个账号切换到那个账号，然后不用在账号的里面的菜单不停的切换。比如说我又要看订单，又要看广告，然后又要看退款，然后又要去计算利润，然后又要看到底哪个 SKU 它的销量比较好，今天出了多少单， FBA 库存到底怎么样，然后就不用菜单之间切换来切换去，它这个是一个整体的一个我们想要看的数据全部都在这边。所以说呢，它这个工具是可以帮我们节约很多的一个运营过程当中的一个时间，这是它的一个优点。那像我之前所说到的一些卖家精灵啊、JS 啊、H10啊这些东西，它主要倾向的是选品，但是呢，它不是倾向于店铺管理那船长的话，它也有选品的功能，这边也有选品的功能，可以去调研关键词、市场竞争热度以及竞品等等之类的但是它这个不是它主要功能，它的主要功能是后面几个，我个人是这么认为，因为它跟其他的选品工具最大的差异化的地方，就是可以看店铺里面整体的一个运营数据。这个是它的一个软件的这个优点。那下面这边的话，还有它的一个订单的分布，也就是说你订单集中在什么地图的什么位置以及说是在美国的什么州，它的这个销量占比会比较大。然后呢，以及说你的一个这个复购客户这个呢，我觉得这个数据挺不错的，就是说可以看固定时间段之内的这个复购客户。
复购的这个买家的话，是对于 listing 的权重是有极大的帮助的。亚马逊是非常喜欢这种复购的这种用户的，是证明它能够证明一点，证明你的 listing 的产品的质量是可靠，然后受到用户喜欢的，要不然它怎么可能会复购呢？所以呢，说这个对于 listing 的这个权重的这个加持是特别有帮助。我之前的广告课程当中有特别说到这一点，那他可以看到哪一些的产品，那就是它可以分析哪一些的产品的复购率相对来说会比较高，那这样的话，对于你这个产品重点去推，去进行去优化会特别的有帮助。然后呢，这个是账号，然后这个是 CPC， 然后客服邮件，然后以及说中差评。客服邮件的话，就是在节假日的时候，我们有的时候就不需要处理是运营方面的问题，比如说不需要调整广告，不需要去这个调整一些这个listing， 那我们只需要做常规的一个客服邮件的这个回复。那特别是在春节以及说在一些长假的时候呢，这个就非常有帮助，就不需要说这个就是可能只要你安排一个客服人员就可以处理所有店铺的所有的这个事情，那或者是轮班的这种方式也可以。那它的还有一个呢是这个店铺授权，店铺授权这边它可以绑定这个多个店铺。包括是多个站点，比如说我的一个账号资料当中是有北美站、日本站以及欧洲站的话，它可以全部都给它绑定进来，以及说是进行一个店铺授权、CPC 的授权以及邮箱的授权，这3个功能都可以是把它打开。邮箱的话主要是客服，那 CPC 的话主要控制广告，店铺的话主要是一些运营方面的一些东西。那子账号的这个授权的话，也是权限可以是自由的进行这个分配。那这个边它有分组，比如说是管理员、运营或者客服或者是财务，它主要分了这4个这个角色。那这个4个角色就是我们跨境电商的这个公司结构当中是最主要的这个4个角色了。那这边一个店铺的一个看板，比如说我们点这个。第一个，刚才我们看的是一个看板，是一个综合数据。那我们要看具体数据的话，这边有个运营的分析。运营的分析这边的话，我们会有一个这个第一个呢是这个店铺看板，店铺看板这边会有这个更具体的数据，包括它的销量、订单、金额、毛利、利润率、CPC， 然后这个箭头呢还可以往后去进行这个翻页。那下面这边呢会有更具体的数据，包括你的北美站或者是这个加拿大站或者欧洲站它的各项的这个指标的状况，比如说 ACOS。这边 ACOS， 比如说它这边绿色的是上升，是吧？那这个代表是 ACOS 的成本就在增加，那它的这个成交额开始下降这个都可以看到具体的数据。然后利润我们这边看到毛利率毛利率是开始上升，但是利润是这边下降。它这个数据就是可以让你了解店铺的大概的一个状况。然后订单的这个列表，订单列表它这边有一个非常有实用的功能，就是一个导入测评订单这个是非常接地气的。就是我们在做这个运营推广 listing 的时候，我们可能会做一些测评。那这个测评的话是要把它单独拿出来去进行一个计算的。比方说我的这个一个 listing 当中30天时间，我的测评是占到一半，然后呢这个自然订单跟广告订单占到一半。各 50%， 比方说是这样，那我就要把这个 50% 的测评订单的所有的费用，以及说这个营业额要拿出来单独计算，这样的话才能够把利润算得比较准确。所以说它这边可以有一个导入测评订单的功能，我觉得是非常的这个非常的这个实用的，就符合卖家的这个运营当中的这种流程跟这种习惯。然后它下面这边的话，比如说有这个具体的订单的话，这边在这个地方有个按钮，也可以把它直接标记为这个测评的这个订单。当然也可以是批量的导入测评的订单。批量导入测评的，因为我们在这个放测评的时候，肯定不是一单一单的放，我们可能是比如说10单、20单、30单、100单这样放测评。那这样的话，我们可以批量导入，这样就省得你去一个个去把这个标记成为测评的订单，这个比较方便。然后它下面这边有一个 ASIN 的这个关注 ，ASIN 的关注这边呢是有分几个，一个产品的一个表现、销售以及 CPC 的广告。它这边会有针对单独的 ASIN 去看它的一个广告表现的一个状况，这个我觉得是非常实用的一个功能，就是免得你去做那个广告报告的那个报表的那个数据透视了。你做数据透视的时候，
做广告报表数据透视的时候，也是想看到单独的这个产品，它的一个广告的一个表现到底是怎么样。那这个地方它有一个针对单独这个商品它的一个 CPC 广告的一个表现，比如说 CPC 的这个花费，然后 CPC 点击率，然后 CPC 的占比以及 ACoS， 那这个就可以把单个 SKU 的数据提取出来的，去单独去进行这个分析。这样看的话也一目了然，就非常非常的这种直观。然后呢，在接下来这个呢是它的一个费用的这个解析。费用的解析当中呢，也有包含一些更具体的数据，比如说刚才说的那个 CPC 的一个广告之外，它还有一个这个测评的一个费用，也就是在我们做推广的时候，推广是分成2个嘛，一个是付费广告是吧？一个呢是测评，测评的话就是为了拉升它的一个listing 的权重，拉升关键词的一个排名。那测评费用其实也算推广的一个部分，所以说它这边是把测评费用跟推广这边可以单独列出来，就是你测评到底花了多少钱，CPC 花了多少钱。比方说这个 listing 是其中的一个运营人员他在负责的，那 OK， 那他的推广预算，比如说这个月是3万块钱人民币，那就看他自己怎么分配。比如说他的2万块钱是花在广告上面，其中1万块钱呢是花在测评上面，那 OK， 那你就看到底它的这个有没有超标，以及说到底可以带来多少的效果，就是说营业额到底是有多少啊，然后这个利润到底是能够是有多少，这样的话能够准确的算出一个 listing 在推广过程中第1个月它大概的利润率，然后第2个月、第3个月、第4个月这个就这个对于特别是对于公司的老板来说，看这个数据指标就特别的这个直观就不用去让运营人员再去向你汇报了，你自己就可以看到这个里面的这个所有的状况数据。当然，如果说很多做亚马逊的通常有的话就夫妻档，有的是自己是观感司令观感司令的话，那我觉得就更需要用到这种工具吧，就是你不用一家家店铺去切换，你可以对每个 listing 的一个状况，以及每家店铺每个 listing 的状况都有非常清晰的这个了解它的一个盈利状况，以及它的运营推广的所花掉的这种费用的这种占比，会看得很直观。然后另外一个呢，是它这边还有一个是这个运营费用，这个运营费用是可以额外的加进去的，比如说是我这边有一些额外的一些支出，比如说像是一些包装或者是一些赠品等等，然后还有采购跟物流的这个成本，这个呢也是可以编辑到这个系统当中，它可以帮你算的这个费用会更精准一点，以及说我在某些时间段之内做了一些折扣跟这个促销这个呢也可以帮我算一个这个促销的一个所占的一个费用，所以它这个是我个人认为是把我们能够想到的一些在运营过程中所产生的一些费用都给它考虑进去了。那关键词的排名，关键词的这个排名也是很实用的。当然，这个其他的选品工具当中也有，比如说像卖家精灵当中也有这个功能，然后 JS 工具当中也有这个功能去监控这个关键词的一个这个排名。那它这个已经把这个集合在一起了，就是说你有这个工具之外的话，等于其他的工具也就可以不需要了。反正它这个功能是很好用的，就是我在推广一个 listing 的时候，我要去知道说我现在在推广的这些关键词，以及说这些相关的长尾关键词，它的排名的上升跟下降的一些变化，或者是监控我的竞争对手的排名。比如说现在我的竞争对手他跟我是竞争一个关键词，他现在目前排在第20名，比如说那我是排在第50名，那我就要经常去观察他的这个排名的这个一个变化。然后或者是在我们运营过程中，有的时候呢我们会用一些非常规的一些方式呢，给竞争对手丢差评。OK， 那这个时候，比如说你观察它的这个3个关键词分别在什么位置，然后你给它丢了差评之后，它的3个关键词的排名有没有所下降，以来判断说你给它的这种运营上面的干扰有没有带来具体的这种效果如果说没有给它带来具体效果，如果说你比如说你自己一个个关键词的去查，或者说每天去查它的一个在类目当中的这个排名，就非常非常花时间。那你只要用这种监控的功能去每天去看就行了。那这样的话，就我个人认为也是能够节约运营人员的大量的这个时间就挺好用的。然后在
在线商品当中呢，它可以进行一个成本的一个编辑啊，这个就像我刚才有说了，就是包括一个是产品的一个采购成本，以及说头程物流的一个成本。如果说你有做 FBA 的话，是有一个头程物流的一个费用的，所以说这2块是可以把它给加进去的。那头程物流的费用呢，会有时候会有些浮动的话，那如果说有些浮动的话，产生一些费用的一些变化，回头你还可以通过这个，就是它运营费用当中有一些其他的费用，你还可以补充进去，去补充这个差价，是可以把它的这个整个的财务的费用能够算的是比较完整，跟这个准确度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的。然后业务报告的话，需要是自己去导入进去。导入进去之后呢，会有一个好处，我这边是没有导入哈，我导入进去会有个好处，它会帮你去计算自然流量跟广告流量的这个占比。就是很多人不是在问嘛，就是广告流量到底跟自然流量的百分比到底多少，然后广告订单到底多少，自然订单到底多少啊？那这个呢，就是通过业务报告，它通过加减的方式，然后把广告的这个数据减掉之后，那剩下的就是自然流量的这个自然的这个点击率以及自然的这个订单。那这样就是需要去导入这个业务报告，就是要把你的亚马逊的后台的业务报告去导入进去才可以。这个需要手工去做。他这边有说近7天已上传的报告份数是0份所以这个业务报告需要自己去给它导入进去。然后接下来第2大块的东西呢，就是 CPC 上面我们看到它上面的这个菜单这边有这个运营，然后就是这个 CPC， 然后 FBA， 然后财务，以及说这个客户关系管理，就是 CRM 那接下来这个给大家介绍第2个比较重要的板块，就是 CPC， 就广告部分。广告部分的话，很多人有在问说，这个广告我能不能分时出价？就是说在某些时间段，比如说一天的24个小时，在他们的睡觉的时候呢，我把这个广告的出价降低一点，然后在他们这个黄金时间的话，把它的广告出价调高点。那这个它的工具呢就有含这个功能，但是这个功能我是不太建议大家使用。我个人认为是没有必要去调整它的这个广告的分时的这个一个出价。然后如果说你有强迫症的话，你也可以使用这个功能嘛，反正它至少它有这个东西，但是我是个人不是那么建议去使用。它的这个 CPC 广告也非常的这个直观就是如果说你要看多家店铺不停的切换的话，那它这个切换就非常方便，它可以看到每个店铺当中的一个广告的一个运行的状况。比如说我们看到这个某个广告活动的一个ACOS 以及曝光度、点击花费，然后点击率，然后以及说成交的交易笔数，以及上面的时间范围可以进行这个选择，以及说你这边可以直接不用登录后台的状况之下，可以新建广告活动以及新建广告的组合这个就非常非常的方便了，就不用去登后台就可以管理非常非常多的店铺了。那这样的话能够极大的去压缩我们的工作的这个时间，提高我们的这个运营的这个效率这个钱它的3999元，如果说从这方面来看的话，能够节约我们的工作时间跟提高我们的运营效率来说，这个费用我觉得还是值得的。4000块钱1年的话，平均到每个月的话，大概就是这个300多块钱，是吧？这个我觉得是合算的相当于每天只是10块钱是非常非常合算的一件事情。然后这个CPC 广告当中有个比较重要的话，就是一个搜索词的报表。搜索词报表我们经常就是看亚马逊后台的一个搜索词的一个这个报告，以及或者是看导出亚马逊的这个广告报告，去看到底说是哪些关键词是对于交易是转化率是比较有帮助。那它这个呢就也是可以连通到这个后台里面，把这个搜索词报告呢直接给抓取出来。那这边是可以直接看到某一些这个搜索词就是说用户搜索词，那关键词就是你所设定的这个关键词，以及说它的匹配方式。然后同时呢，这边有一个这个小小的一个这个图标。那这个图标是干什么用的呢？这个图标点击完之后呢，它是可以添加为否定的这个关键词，就直接可以把这个
否定词呢直接添加到某一个广告活动或者是某一个广告组当中去，这个就非常非常的方便，就是不用一个个广告组跟广告活动去进行这个调整，它这个就是把所有的这个词全部都给它罗列出来，就是搜索词到底哪些对你转化率是有帮助的，针对某一个 listing 哪些是有帮助的，然后如果是没有帮助的话，你就直接可以做否定。那它等于是跟 CPC 后台有个联动的这个关系了，就很方便。那除了这个广告我们的这个价格调整以及 ACoS 控制，还有否定关键词，还有用户搜索词之外呢，很多人还关心一个问题，就是我的广告到底排在目前什么位置是吧？很多人有问我这个问题，就是广告到底怎么去监控它的一个广告的一个排名，以及那广告在排名的位置是会直接影响到你的点击率的跟这个曝光度的，特别是点击率。我们知道在搜索结果的前3位，它的这个点击率是非常非常高的。那 OK， 那这个时候，那我们就如果说你想把某一个关键词冲到搜索结果的这个1、2、3个位置的时候，你不可能每天去这个刷新嘛，是吧？你去监控说我这个位置到底有没有发生变化，是不是要再去进行这个加价，以及说比如说比如说进行调价的时候，我可能还要去登录这个亚马逊的后台去进行调价，那这样就很麻烦。它这个的话，直接在这个它的船长这个工具当中呢，比如说我现在看到目前这个关键词是精准匹配，那现在在首页的第11名的这个位置。OK， 那这个关键词的这个出价，我就可以把它往上加。如果说我有计划把它冲到这个前3名的话，那我就可以往上加。比如说先加到0.8、0.9，然后呢，它会固定一段时间呢会刷新一次。然后你反正比如说每隔半天去观察一下，或者每隔1天去观察一下。如果说第2天观察的时候，它的这个上升的位置还没有达到你所想要的标准的话，继续往上加，一天一天的去进行这个调整，直到说它所显示的呈现的广告位置是你想要的这个位置的时候 ，OK， 你就可以保持这个价格就不动了。然后每天呢，还是要去看这个关键词有排名有没有掉下来，如果有掉下来的话，再要去对它进行价格的这个调整然后比如说我们在做这个搜索词的 SP 的这个广告的这个搜索词广告报表的时候，我们可能会发现某一些关键词对我们的转化率跟订单是非常有帮助的。OK， 那就要把这些关键词给它提取出来，之后呢，对它的广告的这个排名呢去进行一个监控，它现在到底是在排在一个什么样的位置。有的时候它可能在首页都没有办法显示出来，在第2页或者第3页。那既然你知道这个词对你来说你的转化率是非常有帮助的时候，你就可以针对性的去监控它的排名，然后去进行它的价格调整，这样对于优化广告是会有非常巨大的这个帮助的。我觉得这个功能做的是特别的这个实用然后呢，但它这个目前暂时不支持日本站，只能是这个北美跟这个欧洲的这个站点，日本站暂时是不支持。但是我觉得这也足够了。我们现在大部分都是在这个北美跟这个欧洲这个功能我觉得特别的好用至少在其他的选品工具当中是没有办法针对广告的这个排名去进行这个监控的。它这个是可以监控广告的排名，这个真的特别好用。然后配合我之前所说的一个广告教程的当中的一些这个打法的话，那就是真的是怎么说呢，就如虎添翼然后广告这个里面的一些我没有把所有功能全部都说完整我就挑一些认为我觉得是比较有帮助的一些功能，或者是认为是它这个船长软件比较好用的功能拿出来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一个分享。然后它这边有一个这个FBA 的这个板块当中呢，有一个这个库存的列表，库存列表当中呢会有一些冗余的一些这个产品的这个可以帮你给它列出来。这个呢在亚马逊后台呢其实也有这个功能就是可以看到就是冗余的库存，还需要销售多少天才能够销售完，亚马逊后台有但是我还是那句话，就是一个个店铺去看就很麻烦。如果说你有2家以上的店铺的话，我是建议你是使用这个工具的。当然如果你只有1家店铺的话，那你就当我没说这个工具可能目前对你来说性价比还不是特别高。但是如果你当2家以上的店铺的话，那我觉得这个工具就可以使用。
然后我们在做产品的时候呢，店铺里面的 SKU 会比较多啊，比如说我们有些同学，比如说在选品选完之后呢，上架之后发 FBA 去进行销售，但是呢，这个可能是滞销或者运营的方式问题，或者是选品没选对，或者是说季节过去了。那有的时候时间久了以后哈，特别是当你店铺一多的时候，你会忘记这件事情。它可能库存量也不是很大，但是你就忘记这件事情。但是这样的话，对于你的库存的绩效指标，以及说你的这个资金的这个回收是不利的。那如果说你可以把这个去看这个东西，那你比如说可以给运营人员安排说，这些有一些这个冗余的库存，我们趁着这个下半年的这个旺季做一些促销，把这些库存给它清掉，就至少资金可以去尽可能的把它回收回来嘛，同时能够提高这个库存的这个绩效的这个指标这个功能也挺实用的虽然说亚马逊后台也有，但是呢，这个它这样看的话会比较直接不需要店铺跟店铺之间切换。那它这边还有一个测试版的一个功能，叫做配送费的异常列表，这个功能是很实用的，但是呢，它目前是在测试版，就是目前来看，我这边还就是用不了为什么这个功能很实用呢？因为亚马逊有的时候会把我的运费给计算错误，这个在我运营亚马逊的过程当中是经常有发生这件事情，就是有的时候这个产品的这个比如说平时的时候它的运费都是$6.5，但是呢，为什么突然间有一段时间它的费用变成是$8点几或者是$9点几，会出现这种异常的这种状况？那如果出现这种异常的状况，等它这个功能的正式版出来之后呢，我相信就可以解决，就是这个我刚才所说的那个问题。如果有出现异常的状况的话，可以向亚马逊去进行申诉。申诉的话，可以把之前的这个物流的这个损失给它给追回来。然后它 FBA 当中最好用的一个功能呢，我个人认为是 FBA 的一个索赔我相信大部分的卖家都不会去做这个 FBA 的这个索赔。索赔是什么呢？索赔是因为它在亚马逊的这个库存当中呢，出现一些由亚马逊所应该负的责任，把你产品比如说弄坏了或者是怎么样的等等出现的一些问题，以它来承担责任的这些部分的这个货件，那我们很多的新手卖家都没有去看亚马逊后台的这个数据，其实这个数据在亚马逊后台其实也有，但是很少卖家也会去看，而且就算你会去看，你也不可能，你可能不会定期的去看这个数据。那如果用的这个船长工具的话，它反正会把你定期的会去抓取里面的这个数据，抓取里面的数据，我这边目前是提示是有$332的这个一共是7笔的这个交易是可以去进行这个申诉的。但是呢，它这个申诉呢，并不是说会100%的成功它申诉只是在说，通过它这个呢，可以开一个，比如说这边有个去索赔的一个按钮，可以开一个这个 case，开一个 case 的话，它这边就是一个索赔信，索赔信当中是一个标准的一个内容。你核对完之后，如果你觉得没问题，就直接可以开 case。如果你核对完之后认为是有问题，你可以做一个适当的一个这个修改。它这边有说，建议在使用以下模板的过程中适当修改内容，已计算出来的数量部分不要去进行修改。就是数量部分它一般来说是不会错的，你要么就是修改一下它的这个文字吧，就是一些话术等等。但是我通常也不去做这个修改，我就直接开这个 case。那他开这个 case 之后呢，他这边会比如说会有一个索赔中，索赔中的话要有一定的这个时效，那你这边也可以点击去看它的这个详情。然后如果说是没有这个的，那你这边可以去开启这个索赔。那上面有的它状态，然后索赔的这个数量以及金额，以及说开这个索赔 case 的数量，以及已经赔付的金额已赔付的数量，然后这个的话可以帮你去追回这个运营过程中 FBA 的一些这个损失所以说从这个角度来看，它的$3999的这个价格，我个人觉得，真的不算贵就是它不但能够提高你的运营效率，还能够降低你的运营过程当中的一些损失这个特别是针对一些交易量比较大的一些卖家甚至都可以把它的这个软件的费用给它给赚回来，都是可以的。
特别是当店铺多的哈，比如说像我这样，我店铺特别多的话，这个3999元，我可能1-2个月时间我就给它赚回来了，这个还是挺快的，因为它这个光是索赔的这个功能，我觉得挺好用的。然后这个呢是店铺的一个利润报告，那这个东西就是财务需要去看的一些东西了，这个我就不重点去说。它这边有一些关于很多的一些费用，比如说商品的销售额、亚马逊的费用、促销费用、广告，然后以及说其他测评等等费用。那这个呢，对于运营这边来说的话，是可以把这个东西回头，比如说生成一个报告呢，我们在每个月或者每周开会的时候，特别是比如说在第2个月，比如说10月份刚开始的时候，我们开会的时候要重点去说，你这个广告费用占比很大，那你在这个10月份你有什么计划，广告就做什么调整，或者说，比如说我现在这是一个新品，然后呢，在10月份的时候，你的测评的这个费用呢，是有什么样的这种预算，你大概是要在测评方面呢投入多少的这个费用啊？这个呢是可以有一个讨论的一个方向嘛，就是我们知道钱到底是花在什么地方了。然后在财务的这个板块当中呢，有个退款分析。退款分析这边呢是可以看到一些这个退款的一些原因，这边有4个这个主要的一些原因。然后呢，退款这个除了看原因之外呢，我对于运营这边来说，主要是看这个产品本身有没有什么质量上的一些问题。那比如说我这个产品我销售了10单，退款了4单，那这个产品就可能出现某一些的问题，那我在下一次发货的时候，我要去避免这些问题，或者说这个问题如果说我解决不了，是因为产品品质工厂生产的就是这样的话，那我这个产品就不能作为我的主要产品去进行推广，因为卖的越多损失越大，所以这个呢，第一个呢是给财务去看，那从运营角度的话，我看的是这个产品的会存在的一些问题，这个是挺有帮助的能够比较直观的是能够把一些退款的一些 SKU 全部都给它罗列出来。然后财务当中呢，还有一个是财务相关设置，财务相关设置当中呢，它有一个是 FBA 跟 FBM 的这种费用的设置，比如说在退货的时候不将产品的成本作为收入加到这个利润当中去进行计算，这边有几种选项然后或者是这个投成的这个百分比这个反正根据自己的实际的这个情况呢，可以去进行这个相应的这个设置。然后CRM 就客户关系管理的这个一大板块当中有一个大家比较关心的就是吹评。吹评它这边的给的模板呢都比较中性，它不是说你给我一个好评啊什么东西的，它模板当中的内容一般就是说我现在问你收到货没有，使用的体验到底怎么样如果你这个使用的好的话，说能不能给我一个真实的评价，也对其他买家有一个作为一个有利的一个参考他只是说给一个真实的评价这个呢在亚马逊当中其实算是不违规的你只是要他给一个真实的反馈，那这个不违规，因为你没有提到好评以及没有提到差评那这个是不算是这种诱导性的这种锁评的方式，它当中有很多模板，当然你也可以根据自己的一些语言的组织呢去调整模板当中的内容。那它模板呢有分成好几个情况，一种呢是锁评，就是索取这个 review 或者是 feedback它有这个3种，然后或者是这个退款，比如说客户退款了，那你可能要安抚一下是吧？就是退款的这个关怀，就退货退款。然后呢，中差评，如果说有人给你中差评的话，那 OK， 那你就是再给他发一封信，看一下能不能解决他的问题。如果能解决他的问题，有可能他会修改他的这个中评跟这个差评，或者是分组发件。分组发件的话，就是针对一些复购率比较高的客户可以去跟他们去发这个锁评的这个邮件，那这个锁评的成功概率会相对来说会比较高一些它的功能还是比较齐全的。然后选择好你所想要的这个目的之后，那它有个发件的这个规则，发件的规则当中呢，这个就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去进行设置了。通常这边就是默认的就可以了就是所有的这个买家，然后这个排除7天之内已经发过邮件的买家，
然后我这边一般就发邮件只发一次，不会去进行2次发送哈。为的是避免让他们造成这个反感，同时呢，它可以排除留过非被差评的这个买家啊，就它这边也可以排除重复购买的买家，但这个可以把它打勾哈。有复购的这个买家的话，还是可以给他发这个锁屏的这个邮件的，对于你的锁屏率是会有一定的这个帮助。那它锁屏的话，你把这个规则全部打开之后呢，可以看到锁屏的效果的分析啊。随着时间的这个推移的话，这边可以看到就是说这个打开数、评价数、好评数，然后好评率、review 跟 feedback 这2大块，也就是当你开启了这个锁屏邮件之后，你可以去分析它的一个效果到底会有多好啊，这个还是有一定的这个帮助的。客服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我希望大家就是认真对待，特别还不是锁屏这一块，我觉得特别是针对于退款跟中差评这一块。其实有些时候很多的退款跟差评是可以去进行一些挽回的，就看你怎么样去做这个客服啊。里面有很多模板，这些模板呢，你们可以先去做一个参考，然后在它的基础之上做一些修改。我提醒大家不要去照抄邮件模板啊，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去进行一些修改。然后这个设定好规则之后，直接这个下一步发送时间设置好发送时间就可以了，就不用去管它了。那以后如果说有人购买你的这个产品，比如说是在这个购买你的产品，比如说是在发货的7天之后，它就会自动发邮件过去，就会问，哎，你这个产品使用的怎么样？或者这个7天时间呢，也可以自己设置，比如说我设置5天或者3天，那它可以设置成2种，一种是 FBA， 一种是 FBM。如果是 FBA 的话，比如说就是设置3天、5天或者7天，然后 FBM 的话，比如15天、20天、30天啊，这自己可以去设置。然后CRM 管理当中呢，还有一个是叫做客户的一个管理吧。客户管理这边呢是可以看到有没有复购的这个客户，复购的客户占比多少。那它这边还有个地理位置，地理位置这个是挺实用的。它这个会用到什么地方呢？比如说这个时候呢，我们要去投放站外的流量，比如说我们投放 Facebook 的流量，Facebook 流量当中呢，有是可以去进行地区的选择的。如果说我们发现加利福尼亚的这个一个订单量跟百分比比较高的话 ，OK， 那我们就在投 Facebook 广告的时候，我们就只投放这个地区就行了，因为这个地方的单量是最集中、最大，甚至是只投某一个城市，比如说纽约啊，那只投纽约这个城市就可以了。那这样的话，在你投站外流量的时候，相对来说更精准，有一个这个参考。这样的话，就是效果会比较好吧。然后还有一个比较实用的功能呢，就是黑名单。黑名单这个是会用在什么地方呢？就是比如说之前已经有给你过差评的那你直接把它拉黑吧。然后呢，或者是我们在运营过程中呢，有些是有带竞争对手威胁的这种，比如说他给你下了10单，然后又退款，然后呢又下10单，然后又退款，然后呢或者是这个一些恶意的这种交易那这种呢，你们就可以把他的邮件，他这个邮件呢不是他们的真实邮件，而是他们亚马逊后台的买家的邮件，它被亚马逊给隐含掉的，但是这个在亚马逊后台是可以复制到的。把这个邮件呢复制进去，就可以加入到黑名单，那就可以把这些人给排除在外。那这个呢功能，我个人认为也是非常实用的，因为在这个运营过程中会遇到这种比较难缠的，然后素质比较低的，或者是恶意竞争的，这种经常会遇到就是我记得好像在网站有一个网站专门做黑名单的，就是各个卖家如果说有遇到一些什么黑名单不好的买家的话，就直接把他的这个一些资料跟信息就提交上去，有一个黑名单的一个数据库，有一个网站就专门干这个事情。但是这个呢传感工具的话，它已经把这个功能集成在这里面，我觉得这个功能很实用挺好用的。然后在它的这个客户列表当中，客户管理当中，客户列表当中呢，还有一个是可以查看订单的详细的信息查看订单的这个详细的这个信息的话，是可以看到它的一个这个买家的这个一个邮箱看到这个买家的邮箱，
那可以针对这个单独针对这个买家呢去发送这个锁屏的这个邮件也可以，或者是这个邮箱呢就是我刚才说的，比如说你要加黑名单呢，或者说要去发邮件啊，这个呢就是他们的买家邮箱，这个买家邮箱就是被亚马逊所给怎么说给隐含的吧，这个看它的这个后缀就是 Amazon.com 这个，那这个呢它会通过这个中转之后再发到最终的客户的这个邮箱或者是他们的站内信里面去。这个是可以看订单的这个详情，就是哪个客户买了什么订单，然后交易的这个次数，然后以及或者可以看到它的一个这个复购率，然后客户的这个分组也非常的有用，它这边有个系统推荐分组，那它重要有价值的客户就要重点去维护了，然后呢或者是这个优质的新客户或者是一般客户，那在发邮件的时候我们就要去挑，就是比如重点。复购率比较高的客户，比如说在90天之内他买了2次以上，那这种客户的话，就是我觉得就重点维护了，就是多关心他，就问他有没有什么问题啊，就是也可以从他的话语当中去得到一些产品真实的一些反馈。比如说我现在想了解这个上了一个新品，这个新品我想了解它的一个真实状况，就是他们之前买了之后他为什么会复购，你可以问问他，就是你觉得我产品好在什么地方，或者是有哪些缺点我以后可以进行改进，这个呢是我个人觉得是很有帮助的。然后还有一个它最下面还有个店铺的分析，店铺分析就可以看到这个店铺的一个绩效状况，这个呢也就不用在这个去登录每家店铺去看了，它这个反正这边也都有这个功能很好用。然后还有一个板块呢，它是跟卖它里面呢是可以去进行智能的这个调价，以及说调价的这个规则，就是说比如说你去跟卖，或者是有人跟卖你就可以去进行价格的这个竞争，以防止说购物车被他抢走。这边呢有一个购物车的一个拥有者，那或者是呢可以去跟卖别人，但是我是不太建议大家去跟卖了，还是做好自己的产品吧，所以去跟卖别人这块我就不说了。然后我主要说一下这个被跟卖监控的这个是比较有必要的，因为有些时候他们在跟卖的时候，他们会利用时间差，也就是说，比如说利用一些节假日，或者是利用一些晚上的半夜的这种时间去跟卖你的 listing， 然后你会发现你的这个购物车的赢得率开始下降。那在这个时候，你就要监控一下你的这个 listing 是否是有人去跟卖你。如果有人跟卖你的话，你这边就是会有一个这个提示这个呢是会有帮助的。好呢，以上呢这个就是关于船长工具的一个这个大致的它的一个卖点的一个介绍吧。如果大家有这个兴趣的话，可以访问上面这个地址，这个地址呢我也会放在视频的这个下方如果视频下方没有的话，你们就直接访问这个地址，可以去他的官方网站，如果有不明白的地方，去他官方网站跟他客服再了解一下，或者可以去注册一个账号先进去浏览一下，看一下它大致里面的一些东西，然后推荐大家使用这个标准版3999的这个价格。好，以上的这个内容希望对大家有帮助船长里面的一些功能我还会如果有时间还会再录一个关于它选品工具的使用的一个这个教程等以后有时间再做。好，那谢谢大家观看，拜拜。